透过歌唱比赛出道的许廷铿，很快就要去韩国参加另一个音乐比赛了。他说此行是要顺道宣扬一下粤语流行曲，到时仲会有不同地方的歌手一起同他比赛，当中仲包括韩国的人气女子组合少女时代添啊！哇，可以同一时间同不同地方的歌手交流，许廷铿今次真的要落力啲帮香港人争光啊！